第35题，35题到37题是题主。早期人类认为地球上所有生物都必须直接或间接仰赖日光才能生存，直到海底探勘技术的发展，人类发现在深海的火山口周围有大量的生物繁衍，它们不需依赖阳光就可以生存。围绕着火山口形成有别于地表生物的食物网，硫化细菌可以完全不需日光，仅依赖化学合成而获得养分。硫化细菌合成养分的方法和光合作用类似，主要差别在于利用分解硫化氢来获得能量，进一步和二氧化碳进行反应，产生糖类、碳水化合物，并在环境中留下硫的沉淀。硫化剂进行的反应是属于氧化还原反应，假设其反应是如下。第35题是问我们，光合作用植物利用光作为能量分解 CO2，用以合成养分，请问硫化细菌利用什么能量做帮助分解 CO2？那么我们在前面的叙述已经看到说，我们的合成氧化的方法和光合作用类似，主要的差别在于是利用分解硫化氢来获得能量，所以它的能量来源是来自于硫化氢。因此，第35题问我们说，请问硫化细菌利用什么能量做来帮助分解 CO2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利用硫化氢的化学能。